7月13号，中美高层迎来最新一次互动。在出席东亚合作系列外长会期间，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在雅加达应约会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自布林肯上月访华以来，中美高层对话沟通坦诚务实，成为近段时间的高频词，吸引全球目光。1个月内，中美高层密集互动释放哪些重要信号？来看报道。王毅说，国务卿先生上个月访华时，习近平主席就稳定和发展中美关系提出了重要战略性、指导性意见。双方通过深入坦诚沟通达成一些共识，最重要的一条就是重回巴厘岛议程，朝着校准中美关系这艘巨轮的航向迈出重要一步。下步的关键就是要拿出实际行动，争取两国关系重回正确轨道。美方需要反思导致中美关系陷入严重困难的症结所在，需要把两国元首巴厘岛会晤共识真正转化为具体行动，更需要把拜登总统多次做出的一系列承诺切实落到实处。王毅表示，双方要从具体事情做起，坚决阻止灰犀牛，妥善处理黑天鹅，彻底搬掉拦路虎，为中美关系的稳定积累条件，排除干扰。美方应采取理性务实态度，同中方相向而行，推进中美关系指导原则磋商，拓展外交安全沟通渠道，提升沟通时效，畅通人文交往。双方还就开展亚太、海上事务磋商等进行了积极探讨，认为此次会晤是坦诚、务实、建设性的，同意继续保持沟通。对于此次会见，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称，近来中美两国稳定双边关系的努力得到了加强。报道还引述拜登政府高级官员的话称，中美两国的外交节奏正在恢复正常。It is being described by a State Department official as both candid and constructive, and in many ways picked up where previous discussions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left off. 这是王毅和布林肯1个月内的第2次会面，而就在此次会见的4天前，美财政部长耶伦刚刚结束访华行程。耶伦本人再次重申，美国不寻求与中国经济脱钩。而本月16号，美国总统气候问题特使约翰·克里又将接棒来华，与中方就合作应对气候变化深入交换意见。此外，对于美国商务部部长雷蒙多将于近期访华的报道，商务部新闻发言人束觉廷也表示持开放和欢迎态度，正就此与美方保持沟通。美联社评论称，中美双方同意改善交流，期待中美双方高官及领导人实现后续会晤。纽约时报的文章认为，随着美国2024年大选即将到来，预计两党候选人将陆续放出对华鹰派言论。因此，今年夏天美国多名高官访华，旨在于美国大选到来前，让两国政府就双边关系进行坦诚对话。近期中美高层的密集互动这个显示出中美两国政府都希望通过采取措施，特别是通过恢复了中美高层的这个交流和对话，来扭转一段时间以来中美关系的下行的势头。那实际上包括了美国、盟国在内的国际社会也不愿意看到中美之间关系的这个对立和对抗，甚至发生这个新冷战。那所以说，中美关系的持续的缓和不仅符合中美两国人民的根本利益，也符合世界各国的期待。但有分析指出，中美关系改善积极势头能否持续，关键还要看美方的诚意。过去一段时间，中美关系陷入低谷后，美方虽然多次喊话要与中方恢复高级别沟通，但同时又不断挑战中方核心利益，罔顾中方重大关切。就在王毅和布林肯会见前，美方又对所谓中国黑客攻击美国务院和商务部进行炒作。据美方官员表示，在此次会晤中，美方提及美国政府网络系统遭黑客入侵问题，表示将采取适当行动予以追责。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14号的例行记者会上予以回应。王毅主任在会晤当中表明了中方在网络安全问题上的原则立场。中国政府部门几乎每天都在遭受海量的网络攻击，其中大多数源头都来自美国。中方已经多次向国际社会介绍了有关情况。中国才是网络攻击的最大受害者，美国不要给中国乱扣帽子。此外，美方持续在台海地区制造事端。13号，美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湾海峡，并公开炒作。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机对美机全程跟监警戒，依法依规处置。在与布林肯的会见中，王毅再次阐述了中方在台湾问题上的严正立场，要求美方不得肆意干涉中国内政，不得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停止对华经贸和科技打压，取消对华非法无理制裁。就美国一贯的两面性，新华社12号发表评论文章称，这轮中美互动为双边关系带来积极预期。与此同时，也应警惕美国在对华关系问题上的善变。
评论指出，应对美国的两面性，中国一贯是听其言观其行。中国从不将自己的命运寄希望于他国，而是始终将国家和民族发展放在自己力量的基点上。这份对自身命运的自主权，给了中国在处理包括中美关系在内的一切国际问题的定力和底气。对于中美之间的这个接触和交流的大门呢，我们要敞开，通过了这个各个层级的对话和交流，来了解彼此的这个关切，来管控分歧，来防止中美关系呢走向对立、对抗，甚至发生这个新冷战。那第二个方面，我们也要有了这个底线这个思维，就是涉及到比如说台湾这样一些涉及到我国这个主权等这个核心利益问题上，我们要敢于斗争，要坚定地捍卫我们的这个主权、安全和发展的利益。外界注意到，12号，也就是王毅与布林肯会面前一天，中国驻美大使谢锋应约前往五角大楼，与美国助理防长拉特纳举行了约90分钟的会谈。谢锋要求美方采取行动排除障碍，推动两国两军关系逐步重回正轨。这次会见被美国媒体称之为罕见、不同寻常。据新加坡联合早报报道，有美方官员透露，布林肯在会晤中也对王毅提出，两国迫切需要恢复军事沟通，但尚未取得明显进展。事实上，美方近来仍大肆炒作中国威胁论，纠集盟友对华遏制打压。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在维尔纽斯举行峰会时发布公报，声称中国的雄心和胁迫性政策挑战北约的利益、安全和价值观，还称中国致力于颠覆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而美军参联会主席米莱日前声称，中国希在未来10年内成为亚洲霸主，并在本世纪中叶实现军力超过美方的目标。美军必须维持决定性优势和战备能力。对此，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谭克飞大校14号回应指出，中国绝不走追逐霸权、国强必霸的老路。如果要问我们的目标是什么，那就是做更好更强的自己，不断提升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能力。美方时不时就会发表这种以己夺人的错误言论，根本原因在于始终没有看清世界和平发展大势，没有走出零和博弈的思维定式。其所谓维持决定性优势，无非是想一家独大，继续以霸权行霸道，谋一己私利。王毅在出席此次东亚合作系列外长会期间强调，中国东盟永远是邻居、是伙伴，更是兄弟姐妹。我们的历史已经联系在一起，我们的未来也必将联系在一起。会议期间，南海行为准则磋商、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的推进等地区安全与经济议题也成为各方讨论关注的焦点。相关领域取得了哪些积极进展？中方表态又传递出怎样的重要信号？来看报道。13号至14号，中国东盟外长会、东盟与中日韩外长会、东亚峰会外长会和东盟地区论坛外长会等活动在印尼首都雅加达举行。王毅多次提及支持东盟加强共同体建设、稳定性和确定性等关键词。王毅在出席13号的中国东盟外长会时表示，20年来，中国与东盟携手促进区域经济一体化，夯实和平稳定的根基。中方积极参与并坚定支持以东盟为中心的区域合作架构，支持这一架构秉持开放包容理念，排除干扰发展下去。中国愿意同东盟珍惜双方合作取得的丰硕成果，把握双方关系发展的正确方向，不断深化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为各自的发展振兴和地区的长期和平稳定营造更为有利的战略环境。东盟是中国周边外交的优先方向。我们知道东盟共同体有3大共同体，有政治安全共同体、经济共同体和社会文化共同体。可以说在3大共同体中中国应该说贡献了很多的一种正能量。中国应该说跟一些区域的其他国家，特别是个别的大国是不一样的，他们另搞一套，实际上破坏了以东盟为核心的政治安全架构，而中国从来没有这么做我们是和东盟在这个方面我们是相向而行的。对于推动区域内经贸发展，王毅在会上表示，双方正在进行中国东盟自贸区3.0版谈判，积极推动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全面生效，共同成为自由贸易和市场开放的坚定倡导者。在出席东盟与中日韩外长会时，王毅也提到了坚持开放合作，加快推动区域一体化进程。我们应全力推动地区经济恢复增长，为 RCEP 经济技术合作提供捐款，支持东盟国家提升
协定实施能力。有分析认为，在全球和区域价值链受到严重挑战之际，中国和东盟正加强协调，增强区域价值链的韧性，避免区域产业链、供应链受域外因素破坏性影响。13号举行的国新办新闻发布会上，海关总署新闻发言人、统计分析司司长吕大良介绍称，中国与东盟互为最大贸易伙伴。上半年，我国对东盟进出口3.08万亿元，同比增长5.4%，占同期我国进出口总值的15.3%。此外，上半年中国对 RCEP 其他14个成员合计进出口6.1万亿元，同比增长1.5%，对中国外贸增长的贡献率超过20%。吕大良表示 ，RCEP 的全部生效将充分释放市场潜力，进一步促进区域内生产要素的自由流动，促进成员国更大范围、更高水平、更深层次的开放合作，逐步形成更加繁荣的区域一体化大市场，为企业拓展国际产业合作、经贸交流开辟新空间。经济共同体中中国不断的推进和东盟的这种一体化，我们从这个自贸协定的1.0版到2.0版，到现在进入了3.0版，可以说在地区的合作中起了一个示范性的一个作用。RCEP 我们知道，今年6月份应该说全面的一个启动，进入了一个新的一个阶段。中国也推动了这种经济技术的这种合作，毫无疑问为这个成员国进一步的提升它的工业化水平，推动它进一步的这种投资和贸易起到一个积极推动的作用。地区安全议题也是此次系列会议各方讨论关注的焦点。王毅在出席中国东盟外长会时就表示，将继续恪守南海各方行为宣言，力争早日达成南海行为准则，更好维护南海的和平稳定，使南海成为和平、友谊、合作之海，而不是大国博弈的棋盘。印尼外长雷特诺还透露，经过东盟与中国的4年磋商，双方已完成了南海行为准则的单一磋商文本草案2读，还将为尽早谈成有效实质的行为准则制定指导原则。值得注意的是，此次会议召开前，美国等个别国家又拿南海仲裁案非法裁决做起了文章。作为南海仲裁案的始作俑者和幕后操手，美国利用南海问题挑拨地区国家间关系的险恶用心昭然若揭。为达到塑造中国周边战略环境的目的，美国近来加快印太战略布局，从强化五眼联盟到兜售4边机制，拼凑美英澳3边安全伙伴关系，收紧双边军事同盟。美国在地区大搞集团对抗，到处惹是生非。南海问题被美国当作搅乱地区和平稳定的又一个抓手。海外网的评论文章指出，此次会议通过了加快达成南海行为准则指针文件，各方欢迎准则取得重要进展，彰显区域国家团结互信，也为和平解决分歧树立了样板。实际上，今年印尼作为东盟的主席国，在推动南海行为准则谈判方面呢，应该发挥了非常积极的一个作用，应该说也取得了巨大的一个进展因为毕竟草案的2读通过了，我觉得这个对未来COC 的谈判是非常重要的，进一步的增强了谈判各个成员国他们的一种信心，为下一步的南海行为准则的达成奠定了非常良好的一个基础。此外，王毅还在雅加达分别与日本外相林方正、韩国外长朴振、澳大利亚外长黄英贤等举行双边会谈。在应约会见日本外相林方正时，王毅表示，当前中日关系处于何去何从、不进则退的关键阶段，日方将中国定位为最大战略挑战，渲染中国威胁，与中日关系现实严重不符，也与双方互为合作伙伴、互不构成威胁重要共识背道而驰。希望日方树立客观理性对华认知，以实际行动汲取历史教训，坚持和平发展道路，改善两国国民感情，推动中日关系重回健康稳定发展轨道。林方正解释了日方在福岛核污染水排海问题上的想法，期望中方理解。王毅强调，日方核污染水排海事关海洋环境安全和人类生命健康，日方应正视各方正当关切和专家不同意见，科学论证各种不同处理办法，以真诚态度同周边邻国充分沟通，务必慎重处置，不要一意孤行。而与韩国外长朴振的会谈是去年8月之后，两人时隔近1年再次会晤，也是今年以来中韩首次举行部长级以上的高级官员会谈。当前主要是韩国的尹锡悦政府某种程度上说，对中韩关系出现了一种战略性的一些误判，涉及到中国的核心利益方面呢，应该说迈出了错误的一步。当下关键是中韩之间，特别是韩国方面，我觉得要谨慎的一个思考特别是涉及到
对中国的核心利益，特别是台湾问题上，应该保持一个非常谨慎的一个态度，真正的尊重中国的核心利益。这样的话，中韩关系才有一个美好的未来。好了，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那么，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在雅加达应约会见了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那对此您有哪些观察呢？确实，最近一段时间以来，中美两国不仅在外交与经贸层面加强了接触，就连被冰冻的军事层面交往也出现了解冻的迹象。这些都意味着中美两国高层的全面交往正在快速恢复中。不过，值得注意的是，从王毅与布林肯这次会谈的内容来看，双方对于未来中美关系究竟应该如何定位，以及未来发展方向，仍然存在着根本性的分歧。布林肯仍然在老调重弹，即强调要负责任地管控好双方的竞争，减少因为误解与误判带来的风险。翻译成大白话就是，美国认为未来中美两国高层交往的目的，就是为了防止中美关系变得更坏，尤其是要防止失控与走向冲突。或者说的更直接一点，就是未来美国拉拢盟友，共同遏制中国仍将继续，在经济上跟中国部分脱钩仍将继续，在军事上针对台海局势的布局仍将继续。但尽管如此，中美还是不能因此而打起来。王毅也在重申中国的一贯主张，即美方不仅不得肆意干涉中国内政，不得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停止对华经贸与科技打压，取消对华非法无理制裁，而且美方得拿出实际行动，争取两国关系重回正确轨道。这背后的潜台词就是，中美关系不仅要防止变得更坏，而且要变得更好起来，要重新回到10年前相互合作的正确轨道上来。从中我们可以看出，美国对中美关系仍然本质的是消极态度，即防止中美关系向下沉沦与变得更坏，而中国则抱持了积极态度，想要让中美关系向上提升与变得更好。而在我看来，这两种截然不同态度的根源，又在于中美两国两种不同的世界观。美方悲观地认为，中美不同的价值观念、意识形态与政治制度是一对不可调和的矛盾，双方只能通过博弈与竞争决出一个胜负，这是避免不了的。双方唯一要避免的，就是要防止中美关系由冷战变成热战。而中方则认为，太平洋足够大，地球也足够大，中美两种不同的价值观念、意识形态与政治制度能够共存，中美两国也能够在此基础上加强合作。因此，未来中美关系走向何方，还得有赖于两国最高层领导从源头上来解决这一认知上的分歧问题。那么，对于王毅还在雅加达出席了中国东盟外长会一事，您又怎么来看呢？我注意到，王毅这次在出席中国与东盟外长会期间，是端上了3份实实在在的牛肉的。一是中方无条件地支持了由东盟国家集体签署的《东南亚无核武器区条约》议定书；二是中方承诺将积极推动与东盟国家的第3版自由贸易协定的谈判；三是过去多年来一直悬而未决的南海行为准则谈判，这次终于有了确定性的好消息。据媒体报道，双方已经完成了准则的单一磋商文本草案2读，而且更大的好消息是，双方已经承诺要在未来3年内完成所有的谈判工作。这些都意味着中方不仅想在经济上进一步密切与东盟的关系，而且准备采取实际行动，快速消除中国与东盟关系的最大隐患，即南海岛礁申索纠纷带来的潜在风险，以防止以美国为首的域外大国不断地利用南海问题挑拨中国与东盟的关系。值得注意的是，此前在东南亚地区曾经发生了2件事情，显示域外大国加深了对地区事务的介入，甚至是将台海与南海联动的迹象。一是菲律宾将美国驻菲的军事基地由5个扩展到了9个，直接威胁到了台海的安全；二是越南不顾中方的感受，邀请了正在南海进行军事演习的美国核动力航母
与日本的簇拥号直升机航母访问该国。在这种情况下，中方在处理与东盟关系上仍然是展现出了十足的诚意。这就说明中方不希望看见个别国家的出格行为影响了中国与东盟关系的大局。而在我看来，中方这样做是在衡量了当前全球大形势之后做出的明智抉择。因为对于中国来讲，我们在全球范围内需要处理的最为重要的双边关系，主要无外乎就是这么几个：一是中美关系，二是中欧关系，三是中俄关系，四是中印关系，五是中国与东盟的关系。然而，在美国摆出了要拉拢盟友，共同遏制中国；欧盟被美国怂恿要跟中国去风险化；印度最近也开始倒向美国；俄罗斯则深陷俄乌冲突自顾不暇，连土耳其和印度都开始疏远它的情况下，中国巩固与搞好跟东盟的关系，防止双边关系也被美国离间，实际上也就成为了必然的选择。好的，非常感谢刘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北约维尔纽斯峰会刚刚落幕，西方多国再次向乌克兰承诺提供军事援助。美国总统拜登还给乌克兰打气，称乌克兰最终将加入北约。13号，俄总统普京表态称，西方向乌提供军援只会加剧冲突，并加深乌克兰危机。他还声称，外国制造的坦克是俄军的优先目标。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本周也在印尼雅加达出席东盟外长系列会时表示，必须防止美国和北约将其在世界其他地区造成的危机局面牵连到亚太地区。拉夫罗夫12号在雅加达表示，俄罗斯是东盟的可靠支持者，必须防止美国和北约将其在世界其他地区造成的危机局面牵连到亚太地区。拉夫罗夫说，俄方正努力加强与东盟的协作架构，以促进亚太地区稳定与合作。拉夫罗夫批评，在某些国家的支持下，美国及北约打着所谓印太旗号，正寻求建立替代性的集团。这些逆行的目的不是促进合作，而是遏制发展、增加对抗，使得以东盟为中心的体系面临严峻考验。谈到俄乌冲突，拉夫罗夫表示，为何俄军在乌克兰的武装冲突没结束？答案很简单，那就是它将持续下去，直到西方放弃保持其主宰地位，放弃想通过乌克兰的傀儡促使俄罗斯遭受战略失败的执念。俄罗斯外交部13号还在推特发布一张照片，并配文称，外长拉夫罗夫在雅加达出席俄罗斯东盟会议后被记者包围。如果这就是西方媒体梦寐以求的孤立，那么唯一被孤立的就是西方自己。彭博社报道这一消息时称，俄罗斯外交部用一张拉夫罗夫与一群记者站在一起的照片攻击西方。而美国总统拜登参加完在立陶宛维尔纽斯的北约峰会后，立即参加了13号在芬兰赫尔辛基举行的北欧美国峰会。在会后的新闻发布会上，拜登表示，普京已经输掉了这场战争，莫斯科资源短缺，经济陷入困境，这被外界解读为乌克兰打气。拜登还就乌克兰加入北约的可能性发表了评论，似乎是延续了他在峰会前的老调。他表示，乌克兰最终将加入北约，但在基辅仍与莫斯科冲突的情况下，这是不可能发生的。现在不是乌克兰不能加入北约的问题，而是乌克兰何时能加入的问题。他还宣称，期望乌克兰对俄罗斯的反攻可以使得两国和谈结束战争。My hope is, and my expectation is, you'll see that Ukraine makes significant progress on their offensive, and that it generates a negotiated settlement somewhere along the line. 在乌克兰加入北约的这个问题上，其实拜登总统也面临一个困境，就是如果允许乌克兰加入北约，那么就意味着美国要派兵进入乌克兰作战。如果不允许、不同意乌克兰加入北约，那么很明显会挫伤乌克兰军队的士气，也会影响乌克兰政府的威望。所以拜登其实也是在权衡根据美国国内的政治形势，根据欧洲的整个安全态势，根据乌克兰战场的情况，他在进行一个权衡。所以呢，做出了这样一个决定，就是暂时在战争期间不让乌克兰加入。分析人士指出，在维尔纽斯北约峰会期间，针对眼下多重而紧迫的国际热点问题，北约在表面团结之下暴露出诸多分歧。拜登在峰会上寻求团结北约盟国，运用他们在俄乌问题上的共同目标和决心，解决北约面临的其他问题。
不过，在北约峰会期间，北约依然承诺扩大对乌克兰的支持。七国集团也承诺向乌克兰提供长期安全保障，包括提供海陆空现代军事装备、训练乌军、情报共享和网络防御援助等。西方多国的武器装备仍在源源不断运往乌克兰。据乌克兰国家通讯社报道，乌克兰塔夫里亚作战和战略集团司令塔纳夫斯基13号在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采访时就表示，乌克兰刚刚获得了美国提供的集束弹药，但目前乌方暂未使用。此外，有乌克兰媒体称，美国总统拜登表示正在考虑是否向乌克兰提供美制地对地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的问题。美国的盟友也加大武器供应。德国近日宣布，将在2032年前为乌克兰提供价值120亿欧元的军事支持。法国总统马克龙在北约峰会期间表示，法国将向乌克兰提供斯卡尔普巡航导弹，但是他没有明确交付的数量和时间。从乌克兰战争开打以来，美国和西方国家对乌克兰军队的军援是在逐步的升级的，越来越多的先进的杀伤力大的武器开始进入乌克兰战场。这个从比如说榴弹炮、火箭炮到这个集束炸弹，到坦克到巡航导弹，包括未来有可能提供战斗机。那么当然，俄罗斯在乌克兰战场也动用了同样规模的、同样杀伤力的武器。那么当然，我们现在也应该看到，值得庆幸的是，这个战争烈度的升级还没有上升到核武器。对于西方加大对乌克兰军援，俄罗斯总统普京也有最新表态。他在13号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西方军援乌克兰不会改变战场上任何情况，只会使冲突进一步升级。他还声称，外国制造的坦克是俄军的优先目标。当被问及法国决定向乌克兰提供射程超250公里的远程巡航，специальной военной операции. Одна из причин – это угроза вступления Украины в НАТО. Я уверен, что это не повысит безопасность самой Украины, да и в целом сделает мир гораздо более уязвимым и приведет к дополнительному напряжению на международной арене. 瓦格纳事件发生后第5天，俄罗斯总统普京在莫斯科克里姆林宫会见了瓦格纳集团创始人普里戈任以及瓦格纳高层。13号，普京在接受采访时首次对外界透露了长达3个小时会谈的细节。关于瓦格纳是否会作为一支军事力量继续存在的疑问，普京并未予以正面否认。评论认为，这起事件从根本上打破了普京时代的俄罗斯常规政治模板。据俄罗斯生意人报网站报道，普京当地时间13号接受采访时称，一方面我在会见中已对他们在战场上的表现做出评价，另一方面也对他们在上个月24号所发生事件中的行为做出评价。普京表示，瓦格纳成员在俄对乌特别军事行动中表现英勇，但他们卷入上个月24号发生的事件，这令人感到遗憾。本月10号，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在记者会上证实，普京曾于6月29号，也就是瓦格纳事件发生后第5天，在莫斯科克里姆林宫会见了瓦格纳集团创始人普里戈任以及瓦格纳高层，邀请了35人参加。会见持续了约3小时。普京听取了瓦格纳指挥官们的解释，指挥官们则表达了他们对事件的看法，强调他们是国家元首和最高统帅的坚定支持者和士兵，他们表示愿意继续为祖国而战。Длилась она почти 3 часа. Подробности ее неизвестны, но единственное, что мы можем сказать, то, что президент дал оценку действий кампании на фронте в ходе СВО, а также дал свою оценку событий 24 июня. Путин выслушал объяснения командиров и предложил им. 对于瓦格纳的去向，普京在13号的采访中表示，自己在会晤中向瓦格纳成员代表说明了几种继续执行军事相关任务的方案，包括参加战争。其中一种方案是，瓦格纳成员可以聚集在一个地方继续执行任务，其负责人不变。普京称，当他在会见中说明上述方案时，瓦格纳领导层多名成员都点头，但普里戈任没有看到这些人员点头，并在听完后说，瓦格纳很多成员不同意该方案。深圳卫视注意到，当被问及瓦格纳是否还会作为一支军事力量继续存在的问题时，普京并没有进行直接否认。
他说，瓦格纳形式上存在，但从法律层面来说，其并不存在。这是一个与真正合法化有关的问题，国家杜马和政府应讨论这一问题。瓦格纳集团首先作为一个俄罗斯的私人军事承包商的这种作用呢，在战场上首先是发挥出了一些正规军无法取代的作用。那么，但同时呢，瓦格纳军队也表现出对俄罗斯政局的这种威胁性。那么，如何平衡好这两者的之间的关系，是俄罗斯未来政局的一个考验。那么，我觉得未来可能是向着更加法律化或者是这种法治化的状态来规范瓦格纳军队的行动。最终，瓦格纳这种部队可能会淡出人们的视野，或者是最终受到国防部的管制。10号，俄罗斯莫斯科共青团原报网站刊登的文章中写道，这起事件从根本上打破了普京时代的常规俄罗斯政治模板。如果某个人失去了俄罗斯联邦总统的信任，并被宣布为国家的敌人，那么他就不能重返总统信任区，并会为他的敌对活动彻底付出代价。普里戈任绝对是独一无二的例外。外界分析认为，目前的困境在于俄罗斯官方除掉瓦格纳的代价太大，但招安的可能性又太小。As for Prigozhin and his senior commanders, my guess is no, they are not willing to be subordinate to the regular Russian military. There's no love between them and the Russian high command. There's a great deal of animosity. One of the challenges that the Russian government has is that you don't build up an organization like Wagner overnight. So if they do plan to liquidate the whole organization, which I'm skeptical of, it would be a very costly, cumbersome process that I'm not sure the Russian state wants to take on right now. 12号，俄罗斯国防部表示，瓦格纳集团雇佣兵正在将武器移交给俄罗斯军方，也似乎预示着该集团在俄乌冲突中的角色暂告一段落。Переданы более 2000 единиц техники и вооружения, в том числе сотни единиц тяжелого вооружения. Это танки Т-90, Т-80, Т-72Б3, реактивные системы залпового огня «Град», «Ураган», зенитно-ракетно-пушечные комплексы «Панцирь», самоходные артиллерийские установки «Гвоздика», «Акация», «Гиацинт», «Тюльпан», гаубицы и противотанковые орудия, минометные комплексы, многоцелевые бронированные тягачи, бронетранспортеры, а также автомобильная техника и стрелковое оружие. 科纳申科夫表示，在移交的装备中有数十件从未在战斗中使用过。科纳申科夫说，所有武器装备正在运抵后方区域，并由俄军修复部队进行技术维护，以便准备后续的使用。瓦格纳呢，我们说作为一个私人的军事公司啊，或者叫私人安保公司，它事实上不应该获得这些重装备。那么它的任务其实也不应该是到一个正规的作战的战场之上去承担如此烈度的行动。也就是说，从一开始对瓦格纳的使用，其实在瓦格纳的定位这些方面来讲，它就是有问题的。美联社13号报道称，尽管解除武装，但瓦格纳创始人普里戈任的命运以及一项有关结束武装叛乱的协议条款仍不明朗。瓦格纳在中东和非洲部分地区的业务也存在不确定性。普里戈任的最新去向正在引起外界猜测。据俄罗斯媒体报道，普里戈任上周离开流放地白俄罗斯，回到了俄罗斯。航班数据显示，一架与普里戈任有关的飞机在11号晚上从莫斯科飞往白俄罗斯，但不确定他本人是否搭乘了飞机。13号，美国总统拜登在北欧领导人峰会后的新闻发布会上就调侃称，普里戈任应该十分注意自己的饮食。If I were he, I'd be careful what I ate. I'd be keep my eye on my menu. But all kidding aside, who knows? I don't know. I don't think any of us know for certain what the future of Prigozhin is in Russia. 而根据此前路透社的报道，不仅普里戈任的去向不明，瓦格纳士兵也没有转移到白俄罗斯。分析认为，随着普京提到的国家杜马和政府应讨论这一问题的进展，瓦格纳的动向可能将有更大变数。那么瓦格纳这个金字招牌，那么很有可能短时间内是不能再用了，因为西方对瓦格纳在进行围剿。但是瓦格纳的相关的海外任务，它一定要执行，因为这种需求是存在的。所以它到底叫瓦格纳还是叫其他的名字都不重要。未来相关的人员还会回复到他们的传统业务中去。那么普里戈任呢，也许会逐渐的这个淡出公众的视野。当然，也有可能会在新的组织里面继续去承担一个这种发言人的角色。但总的来讲，我觉得
实际上这个过程之中啊，我们说把普京跟相关的人员的关系，包括瓦格纳跟俄罗斯的这个国家的海外利益的关系，去等同于类似一种办公室政治的这种行动，我觉得本身就是一种矮化。更多的是俄罗斯需要瓦格纳这样的组织，瓦格纳自身的发展在特定时间段需要普里格任这样的一个人出来说话，它是一种这样的情况。好了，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你好。那么周四，美国总统拜登称乌克兰总有一天会加入北约，而俄总统普京同日表示，乌克兰加入北约不仅得不到安全，反而让世界更脆弱。那管先，您对于美俄元首再就乌克兰入约隔空互呛怎么来看呢？好的，主持人。那么乌克兰加入北约的这个话题呢，可以说几乎贯穿了拜登的整个欧洲三国的行程，也是呢北约峰会的头号议题。拜登啊。昨天呢，他重复了前一天在维尔纽斯的说法，强调无论多久，美国对乌克兰的承诺不会减弱，美国呢及其盟友都将会保卫乌克兰。但是呢，恰恰也是在昨天，在北约峰会落幕的第二天，《华盛顿邮报》网站呢却在评论板块在热烈讨论这样一个话题。那么看看标题说，这次北约峰会它是不是外交车祸现场呢？美报有这样一个疑问，当然是因为这个所谓头号议题，它给北约带来的内外的高强度的冲击。那么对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来说，他当然是最失意的。那么他最想要的所谓入约路线图或者说行动方案，那么可以说本次峰会呢完全是竹篮打水。那么泽连斯基他得到的所谓的替代选项，就是拜登牵头G7成员国整出的所谓以色列模式，也就是呢美德法英意日加都会承诺以双边协议的这些个形式来持续而且持久的强化对乌克兰的军援、后勤以及外交的支持。那么由下月联合培训乌克兰的 F-16战机飞行员起步，那么对包括空防、火炮、装甲部队以及战机在内的乌克兰军力建设呢，来持续的援助投入。但是呢 G7 是只出武器不出兵，美国呢绝对不承诺军事保卫乌克兰的领土。此外 G7 也承诺那么持续冻结俄罗斯的海外资产，直到他同意赔付乌克兰战争损失等等。那么无论多久，他的这个安全承诺到底是有多久呢？我想这大概是乌克兰面对的一个最大的问题，而拜登们他们呢并不能给出确切的答案。《纽约时报》今天呢甚至引述一位匿名的欧洲官员说，美国人现在担心欧洲会倦怠，那我们呢又担心美国会倦怠，而每个人呢都在担心乌克兰人会不会耗尽弹药和防空的力量。所以啊，在我看来，这就是所谓战争疲劳的经典反应。美国大报《华盛顿邮报》今天的独家爆料，更是将这样一种疲劳症以非常残酷的方式在真实的展现。我认为这恰恰构成对泽连斯基的最重大的一个考验。那么至于俄罗斯的愤怒反应，当然是可以预期的，甚至按照英国经济学人的调侃，俄罗斯对乌克兰发起特别军事行动是要应对全面进逼的北约。但是呢，随着芬兰和瑞典的加入，波罗的海正在成为北约真正意义的内海。那么如今啊，几乎每隔个把月，北约呢都在离俄罗斯更近，也更加具有压迫性。另外，美报爆料，美方对泽连斯基在北约峰会前愤怒发推大为恼火，甚至一度要撤销所谓入约邀请。那这又意味着什么呢？我认为《华盛顿邮报》爆料的这样一个关键细节尤其意味深长。那么美报很重视这样一个报道，冠以全球独家的标签，而且呢特别标注记者的报道呢是发自雅加达。为什么要强调发稿地呢？很显然，这是跟随国务卿布林肯采访的主力记者，而布林肯正是在随同拜登参加完北约峰会之后，由维尔纽斯转飞印尼首都参加东盟外长系列扩大会的。当然了，这篇组合报道也标注说，在维尔纽斯和赫尔辛基采访的其他3位记者也做出了报道贡献。那么这篇组合报道它爆料的最关键的细节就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泽连斯基的所谓施压策略可谓是一路开挂，成为乌克兰争取外部军援的一个利器。那么泽连斯基在峰会前发推指责北约未能就乌克兰入约给出明确的时间框架，是史无前例的愚蠢。那么正是这样一种施压策略的延续，但是呢，正是这样一个指责，让北约几个大国呢可以说是大光起火，甚至闹到美国一度要求北约要修正声明，威胁要收回所谓对乌克兰的入约邀请的这样的表述。那么北约就为此召开了紧急协调会。
英国国防大臣也在背后猛踩乌克兰不知感恩，那么抱怨自己坐了10几个小时的火车赶到基辅，但是呢，自己拿到的只是乌克兰方面的一纸武器援助清单。按照美报的说法，最终呢还是在法国以及一众东欧小国的极力劝说之下，美方呢才收回动议，而泽连斯基呢也感受到了外部的压力，最终在参会期间降低了调门。我个人认为，《华盛顿邮报》披露的这样一幕，显然也是美国国务院在刻意要借媒体来放料，要向乌克兰方面来施压。我想这再次就见证，尽管拜登口口声声长期援助无论多久，但是呢，其实美国的战争疲劳症也在以肉眼可见的方式在加剧，并且在持续性的发作。《纽约时报》今天也就爆料说，在北约维尔纽斯峰会期间呢，无论亲疏，所有盟国的外交部长和助手们，他们都在追问同一个问题：当美国目前的紧急拨款夏末用完之后，那么美国国会山会不会削减对乌克兰的援助呢？他们同时也在追问，现在2位主要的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包括前总统特朗普和佛罗里达州的州长德桑蒂斯，他们反对美国卷入战争的这些个声音，有多大可能会在更加广泛的美国人群中流行呢？那么，如果对拜登长期援助还抱有不切实际的幻想的话，相信美国媒体的最新的爆料大概会让泽连斯基面对残酷的现实。那么，刚落幕的北约峰会也大肆炒作涉华议题，峰会声明10多次提及中国，那对此您怎么来看？我注意到英国路透社在报道王毅昨天应约与布林肯的最新会见时呢，也特别指出说，布林肯他是从北约峰会的会场直接飞来雅加达参会的，而北约峰会声明呢，充斥着将中国视为所谓安全威胁的表述，那么这在以前完全是不可想象的。甚至按照《华盛顿邮报》今天的爆料，在王毅就此表达不满时呢，布林肯打起了太极，声称这不是美国的立场，而是所谓北约成员国的立场。但是需要告诫这位国务卿的是，就在他和王毅会谈的当天，美国《时代》杂志刊出重磅长文，为什么北约对亚洲兴趣日增是个战略错误。这篇文章呢就指出说，北约之所以日渐关注并且介入到印太安全事务，很大程度上就是美国作为北约头号大国全力推动的结果，是美国将中国定性为紧迫挑战的挑动。那么美媒这段论述正是对布林肯托辞的有力的驳斥。时代就解析说，中国至今仅拥有1个海外军事基地，主要呢还是在担负后勤补给的功能，而美国在全球80个国家拥有750个军事基地。那么单以核武库而论，中国的核弹头拥有量不到美国的8%。所谓中国威胁从何而来，因何说起呢？那么美刊就指出，北约现在应对俄乌危机已经是左支右绌，那么再来趟印太安全的浑水，完全是多余之举。所谓志大才疏，力有不逮，那么这是对北约亚太梦的最好的总结。事实上，美国媒体的这样一个观察，也正是对法国总统马克龙峰会言论的有力附和与再论证。马克龙此前曾经发出过北约已经脑死亡的警告，可谓是语出惊世界。当然了，现在北约活过来了，似乎变得更加强大，也更加团结了。但是呢，就北约预设日本联络处，可以说马克龙是当头棒喝，警告北约的根在北大西洋，与亚太根本就是10万8千里，毫无关联可比性。好的，非常感谢管先生在线连线。军演今年定于7月24号至28号举行实兵操演。近日，岛内多地也已经开始进行预演。尽管台当局大肆宣称汉光军演精锐尽出，但是却被岛内舆论嘲笑为丑闻吸睛。因为每年的汉光军演都会发生类似导弹脱靶、飞机在地、士兵偷跑等意外。今年还未正式开演，就被爆出演习沙滩惊现战车配比基尼的神奇场景。为配合即将到来的汉光演习，台军方本月10号派出海军陆战队的 AAV-7两栖装甲车，在新北市的八里沙滩进行模拟抢滩登陆的操演时，突遇一位身着比基尼的辣妹躺在沙滩上，于是赶紧掉头转向。台媒报道称，在沙滩上的22岁唐姓女子就是当地人，当天是特地来到巴里做日光浴。该女子表示，自己以前就曾进营区看过军车，因此不感到震惊。加上军方也没有赶她走，所以没被吓到。台湾中天新闻隔天进行街访时，许多台湾青年都称此举非常戏谑，是民进党当局兴奋自嗨的一场闹剧。应该就是怎么有辣妹？怎么有妹子可以看？
交个朋友有赖吗？妹子有赖吗？就是这个汉光演习有跟没有，好像对大家来说好像都没差吧，这样子，就是大家好像根本不是很重视。岛内民众就质疑，台军在该区域操演前，难道就没有勘察过场地吗？若任由民众随意进入演习区，极容易发生意外。这也反映了台军的管理松懈，漏洞百出，所以军演根本就是在作秀。你让他一个比利女孩在那边做日光浴，然后没有管制，应该管制嘛？万一被压死怎么办？他是死角是蛮大的，这压过去就死掉了。演习难道不清场的吗？演习怎么明明是一个这么重要的演习，就不会就在那个海滩上清个场有这么困难吗？是啊，原本应该很严谨的哦，应该能够提振士气的，就最后就变成了一场笑话。台军为准备汉光演习的糗事还不止这一桩。据台媒报道，台陆军第6军团13号上午在桃园市大园区进行演习时，一辆云豹装甲车行驶在路上，准备右转时，完全没注意到一旁的反光镜，搭载的机炮炮管径直撞上去，圆形镜面当场凹陷，连带后方的广告牌也被拽倒。车上的台军也当场傻眼。事后台军方接受采访时，只能尴尬地称不慎擦撞，还称对于这项意外不用太过苛责。炮管不慎擦撞到路旁的反光镜，造成毁损。事后，单位已经通报大园区公所以及分局的派出所，后续也会负起赔偿维修的责任。岛内民众直呼搞笑演习真丢脸，我看不是来演习的，是来捣乱的。而台军防弹衣竟被子弹贯穿一事，连日来也在岛内引发争论。据台媒报道，民进党籍新北市议员林秉佑日前在社交媒体发文称，他集结多名关心台湾防务的人士，共同完成台军公发抗弹板测试计划，由旅居美国的网红山姆小树执行。测试者分别用 SCAR、T91、AK47 3种枪支，在15米远的地方射击台军防弹衣。防弹衣是皮是整个爆，然后防弹板的板子是没有穿的，但是没有穿的，这个凹陷差不多是我一个指节的深度。测试结果显示，台军205厂生产的3级抗弹板出现15米就被步枪子弹贯穿的情况，还有一发子弹造成抗弹板严重凹陷，说明台军的防护装备无法有效抵挡子弹。你在影片中那个深达近2个指节的凹陷，你可以想象成自己的手指在不穿透皮肤的状况下钻入胸膛，而那样的深度已经足以折断你的胸骨。台防务部门11号举行记者会，公布台军官方版3级抗弹板测试视频，坚称符合规范，还辩称冲击过后出现凹陷不会冲击到身体，代表能吸收子弹动能。不过，台防部门并没有详细回应民众质疑，反而转移视线地表示要彻查军品外流一事。台湾联合新闻网就刊文评论称，民进党当局要追究民间测试者的法律责任，就好比学生用手机偷偷录下老师体罚的证据，事后学校震怒的对象不是体罚学生的老师，而是学生违反手机使用规定，根本画错重点，不然就是此地无银300两。文章认为，台防务部门搞不清楚重点，也不能抹去大家的疑惑。还有台媒称，两岸军事实力悬殊，众所周知，无论台当局向美国买多少武器，都不过是螳臂当车。而台军频繁举行演习，就是为了表演需要，是民进党当局给自己壮胆而已。